小木匠大智慧，他是看过鲁班秘籍的90后小伙，用榫卯结构做出嫦娥5号模型，得到央视新闻亲自点名表扬，送给媳妇世界上最贵的高跟鞋，送给妈妈一个多功能花瓣盒，给厨房做了一个干湿分离垃圾桶，只要让木头经过他的手，就能被赋予灵魂，让网友认为鲁班秘籍就在他手中，登上央视舞台，也被网友称为下一个李子柒。今天馆长带你看看他的工匠之路，设计的作品有没有实用价值。1995年出生在贵州遵义的一个小山村，名字叫安旭，网名山村小木匠，靠一双灵巧的双手，拥有近1000万粉丝。为了能让网友更了解古代工匠技术，他很少用现代工具做工，他能还原三国孔明的牛车，只用1个下午时间就把自己的水槽提升1个档次。为了走山路给老爸送饭，他设计了这款多功能饭盒，不仅装得多，还保温不易洒落。他还用正6边形拼成足球藏钱罐，这是对技术的极大考验，需要各种角度和做工的完美结合。快过年了，他设计了一款包饺子神器，为了让妈妈喝上果汁，他做出一个最原始的榨汁机，还有家中的各种家具，他都是脑洞大开。为了研究榫卯结构，他在网上查阅了各种资料。安旭从小就喜欢画画，用竹子木材设计各种东西，但上高中他就辍了学，出门打工，从最低级的洗车工开始，干过10几种行业，受不了大城市的喧嚣和压力，他就回到农村拜师学艺，做起了从小就热爱的工匠手艺。跟着老工匠学习一发不可收拾，凭借热爱他学2年，扛别人学8年还出众。再加上在网上对古代工艺的研究，他的作品不同于传统艺人的做工，而是融入了很多绘画和雕刻技巧，每次设计的东西不仅灵活多变，观赏性也是很高。他用一个树桩给自家的猫改成了一个房子，不仅能在上面玩耍，还能吃饭，得到网友的称赞叫好。妈妈年龄大了颈椎不好，就给他设计了一款手机支架，用木头给自己的儿子设计一款磨牙棒，给儿子设计婴儿摇床，真是没有他做不出来的。他还花了大量的时间还原自己当地标志性建筑。他说李子柒是他的偶像，因为李子柒在传播并传承中华文化。安旭就试图将古老的木匠文化和元素融入到作品中。网友说不仅实用，还能摆在家里当艺术品。他把木头赋予生命，把工匠手艺传承下去，在背后付出了大量的努力。网友说看安旭的视频比网上那些娱乐强太多了，这才是应该得到宣传和继承的东西。现在他在网上以大红大紫，依旧在坚持着做工匠手艺。对于这个20几岁的小伙，能吃了做工匠的苦很是不易，总有人在为自己的梦想而努力。对于这样的工匠传承者，你们支持吗？这样苦的辛苦工作，你愿意让你的孩子学习吗？你最喜欢他哪件作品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，我是馆长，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。